子一直反反复复的咳嗽，父母都不理啊，这个真的是父母亲的失责了。孩子时不时就会咳嗽哦，每次咳嗽了，父母亲都是很头痛。好了，又在咳嗽，父母真的是想要的不只是解决这一次的咳嗽问题，对不对？而是要长期去解决小孩子的这个呼吸道的问题。想要改善一直反反复复咳嗽，一定要修复他们的呼吸道。马来西亚的国宝珍贵而且非常稀有的一个药材就是葫芦籽，而 Thai Growth 的葫芦籽呢是全马第一畅销的葫芦籽饮。我们帮过上万的顾客 ，Thai Growth 的葫芦籽成分有这个5大的保护肺部、净化的成分。Thai Growth 葫芦籽呢有一包里面是有625mg，最市场上最高的葫芦籽，而且还是液体状，因为液体状的话是更加好被吸收的。你要喝啊？这里。就是这样子，一天1包葫芦籽和1包 Immuno-Glo。来，葫芦籽呢是改善呼吸道的症状，像是咳嗽啊、鼻敏感啊、喉咙痒痒啊、喉咙痛啊。紫色的 Immuno-Glo 呢就是增强免疫力，免疫力好的话呢，就不会那么容易生病，而且康复的比较快咯。想要了解更多关于葫芦籽的 Immuno-Glo 改善呼吸道疾病的话呢，一定要来找我黄飞啦 ！Cheers！呀！